这傻娘们，说啥呢？啊，你这傻娘们，这跟馋不馋有啥关系？你用这个馋不馋有啥关系？你打我干嘛？你说打就打你！我一打干嘛？我操！我不好让你打死我呀！这自家爷们儿天天打你，为什么老躲我？你行了你？你要脸不要脸？你不会说？你还手是不是？改造你这么多年你不听？你改造谁呀、啊？你不打你了，我都不打你，不打你才怪呢！哼！哎呦，我说你这傻娘们儿，拿那么粗的鞭炉子来激我，你行了吗？哎呦，我再睡一会儿就起不起来，起不起？起不起？是懒相，天生的自然也懒相，天生自然懒相，又馋又懒你，你都把我儿子带坏了。你爸，我妈为啥老打咱俩？嗯？啊？那是因为你妈在咱俩跟铁不成钢呗。爸，我妈老是让我当兵，我不想去，我想教书。你小子，我就知道心眼儿多。教书有出息，爸，我服你，我恨我妈。你能恨你妈吗？这个儿子如果要恨妈，那成啥？啥？犊子！你想变成王犊子吗？嗯。来。哎呀，哎呀，你说你也是，还以为自己是年轻小姑娘，不就去个民兵吗？差不多就行了。那能行？本来就人干啥的样，别奇怪。你说你啊，长着一个白皙的皮肤，修长的腿，挺有人味儿，咋就不干点？不干点女人事儿？其实啊，天地万物，阴阳所致。人也如此啊。我说你没完了是不是？行了，快点，慢点，慢点，进来，叔，叔，是不是就知道姐姐这点事儿？你今天快点，我累了。我，那个，那什么，我来送这个来了。我和虎子，我们俩没事瞎溜达溜达。啊。吃了鹅蛋，也不说声谢谢。谢谢姑。哎。不谢啊。那，走吧，虎子，咱来走。哎，虎子，走，跟姑进入食堂去。哎，不是你。小老鼠上灯台，偷油吃，下不来，叽里咕噜滚下来。眉梢，眼角曾锈迹，声音笑貌。
你说这话不要脸！当初就你们家的成分，在你们村儿
你落魄的人不人鬼不鬼的，我像捡破烂一样把你捡回来，你才活个人样。要不是我跟你结婚，你还指不定在哪儿要饭呢。现在跟我扯什么男人味儿、女人味儿？你想跟我离婚，做梦吧你！你的衣服，娘。硕姐，求求你，成全我们吧！硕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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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求求你成全我们吧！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你何苦呢？你想跟他过，除非我死了，从今天起我就把你拴在裤腰带上，一直拴到死。